我们要来走二 M 平步道，虽然下雨，一群人风雨无阻，会来雨中漫步。Go go go！ 走，在蒙蒙细雨中出发。抵达第一个凉亭，凉亭旁的茶园，走，再往中间凉亭前进。在不到650公尺处的茶园，抵达中间凉亭，继续再往步道最高的第二凉亭前进。哇，看到第二凉亭了，走上来就结束二延平步道，全程1070公尺，整个凉亭都是湿的，休息一下，继续往下走了。接着下山，来走茶屋之道。再沿着阶梯走下去，到茶屋之道的凉亭休息。哇，一片浓雾，再加上蒙蒙细雨，下方的18号公路已经看不到了。最后沿着公路旁的步道回到停车场，结束今天二延平步道环状行程。